人们用不同的形式、不同的语言，创作出一个又一个生动而富有哲理的故事。在第二个单元，就是寓言故事单元里，我们学习了几篇寓言故事，他们是守株待兔、陶罐和铁罐、鹿角和鹿腿。他们有的是文言文，有的是童话。那你知道吗？寓言还可以用寓言诗的形式来表现呢。我们今天要学习的《池子与河流》就是一篇寓言诗，它的作者是克雷洛夫，他是俄国著名的寓言作家、诗人，与伊索齐名。他的作品往往会使用大量的口语化的语言，十分贴近人们的生活。这首寓言诗的主人公就是池子和河流。在上课之前，老师想问问你，对池子和河流有什么了解呀？有的同学说，池子就是池塘，它很安静。有的同学说，河流奔流不息。你们说的都非常好。那么，我们就到课文中去找一找，他们之间发生了什么故事。这是一篇略读课文。根据学习导语，我们知道应该这样去学习。寓言故事也可以用诗的形式来讲，跟角色朗读课文，结合生活实际说一说池子与河流的观点，你更赞同哪一种？这里给我们提出了两个要求，一是朗读课文，第二是结合生活实际说一说。首先我们来读课文。你看，根据这篇课文的排版，我们就知道它是一首诗歌。我们来数一数，这首诗歌一共有几小节。这是第一小节，这是第二小节，它们之间有两行的空白。这是第三小节，第四小节，第五小节，第六小节，第七小节，第八小节，第九小节，第十小节。这首寓言诗一共有十小节。我们来一起读一读这首诗中的会认字。首先我们来读一读涛、牙、富、鹿、尊、寻、燕、尊。再来读一读词语：滚滚滔滔、生涯、贵妇人、忙碌、遵循、应验、尊敬。特别要注意的是，应在这里读四声，再跟老师读应验。去掉拼音还会读吗？我想大家一定都会了。滚滚滔滔、生涯、贵妇人、忙碌、遵循、应验、尊敬。同学们读得真好，把这些词语带到课文中，请同学们自由地朗读课文，注意读准字音，读通句子，难读的地方要多读几遍。要求记住了吗？请同学们好好的读一读课文吧。
我想同学们读的一定特别认真。这首寓言诗有点长，现在来听老师读一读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池子对他的邻居河流说道：我什么时候看见你，你总是滚滚滔滔。亲爱的姐姐，你难道不会疲劳？我总是看见你一会儿背着沉重的货船，一会儿驮着长串的木筏，还有小划子啊小船，简直数也数不完。你几时才能抛开这样的生涯？要是换了我，说句老实话，我可真要愁死了。我的命运有多好，比起来你我相差竟这么大。固然我并不出名，我没有出现在地图上，像你那样蜿蜒地贯穿全国，也没有行吟诗人为我弹琴歌唱，这一切其实都是空的。可是我安闲地躺在柔软的泥土里，像贵妇人躺在鸭绒垫上一样，我不用为大船和木筏操心，小划子有多重也用不着想，至多有一两片树叶被微风吹落，在我的胸膛上轻轻摇荡。这清闲的生活，无忧无虑，还有什么能够代替？任凭人世间忙忙碌碌，我只在睡梦中推究哲理。啊，你在推究哲理？河流回答道：水要流动才能保持清洁，这个自然规律难道你已经忘掉？我是一条伟大的河流，那是因为我遵循着这条规律，不顾自身的安逸。我用源源不断的清洁的水年年给人们带来利益，这就使我受到尊敬，光荣无比。也许我将永远奔流不息，可你早被遗忘，不再有人提起。河流的话果然应验，河流至今长流不断，而可怜的池子却一年年玉色，整个让青苔铺满，又让芦苇遮掩，到头来完全枯干。才能不利用就要衰退，它会逐渐磨灭，才能一旦让懒惰支配，它就一无所为。孩子们，课文我们也读好了，那么我们接下来看一看岛屿中的第二个要求，要我们结合生活实际想想，池子和河流的观点，你更赞成哪一种？那么我们首先要到文本中去找一找，哪几个小节是池子他说的话，哪几个小节是河流说的话，这样我们才能读懂他的观点呢。我们来看一看第一小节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池子对他的邻居河流说道。那从这儿我们就知道，这一小节是池子在说话。那他的话说完了吗？并没有，他的话一直没有说完。根据内容我们知道，一直到第六小节都是池子在表达他的观点和看法。那除了文本的内容，我们还可以根据标点来判断。你看，当我们引用一个人的话的时候，我们只要在前面的小节打上一个前引号，你发现了没有？前面的五小节都只有前引号而没有后引号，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还没有引用完他说的话，直到第六小节才加上了后引号，这说明池子的话从第一小节到第六小节终于说完了。
引号的这种特殊的用法，你学会了吗？同样的，我们发现第七小节是河流在回答了。那么，通过标点，我们也能知道，七、八小节都是河流的话。孩子们，你知道了吗？你在文中能找到吗？你看，这是池子说的话，这是河流说的话。你可以跟身边的家人、跟角色读一读。读完以后，请你说一说，他们俩的话，你更赞成谁的呢？也可以拿起笔，在纸上写一写，池子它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观点，而河流又是怎样的看法？你也可以拿笔和纸记录下你的想法。现在，老师给你两分钟时间，读一读，填一填，写出你的想法。同学们，我想你们一定读好了他们的对话，也写出了他们各自的观点。那么，我们接下来先来看看池子的话吧。在池子的眼里，这条河流过着怎样的生涯呢？我们一起来读一读。我什么时候看见你，你总是滚滚滔滔。亲爱的姐姐，你难道不会疲劳？我总是看见你一会儿背着沉重的货船，一会儿驮着长串的木筏，还有小划子、小船，简直数也数不完。什么是滚滚滔滔？看图我们就知道，滚滚滔滔指的是河流连绵不觉得在流动。这里的涛字和这个涛，它的读音是一样的，但是它们的意思却并不相同。通过组词我们知道，第一个涛，它一般呢是用来形容，比如说滔滔不绝，波浪滔天。而右边是瘦字的涛，它一般是用来形容一个词语的名称，比如说波涛、惊涛、骇浪。现在你能区别它们了吗？再跟老师读滚滚滔滔。通过这句话，我们感受到在池子的眼里，河流一直滚滚滔滔，是多么的疲劳呀。我们再来看这段话。池子说，你一会儿背着沉重的货船，一会儿驮着长串的木筏，还有小划子啊、小船，简直数也数不完。从这句话中，你看
一会儿，一会儿，还有数也数不完这些词语，你体会到了什么呢？一会儿，一会儿，数也数不完，让我感受到河流它从来没有停歇，它非常的忙碌，它每天都有很多的工作需要去做，而且这些工作呢都非常的辛苦。孩子们，我们也可以试着用这样的句式来练习说说话。在你的生活中，谁也会一会儿做这个，一会儿做那个，还有其他的事情等着他去做。同学们可以开动小脑筋，自己练习说一说。同学们想好了吗？在我们的身边啊，妈妈也是这样忙碌的人呢。你看她一会儿洗衣服，一会儿晒袜子，还有毛巾和鞋子都等着她去洗，简直忙也忙不完。你看这样的句子，我们也能试着用它来写一写呢，说一说，写一写。在池子的眼里，河流啊，它是过着忙碌而辛劳的生活，这是我们通过读池子的话知道的。现在我们把它写在黑板上。池子他过着怎样的生活呢？我们接着读他说的这一段话。池子和河流可不一样，他整天安闲地躺在柔软的泥土里，像贵妇人躺在鸭绒垫上一样。这个句子呀特别有意思，他把河流比作了贵妇人，然后把柔软的泥土比作了鸭绒垫。你看这个句子里面有两个比喻，多么的有趣，写出了池子安闲的样子。他还说，任凭人世间忙忙碌碌，我只在睡梦中推究哲理。哲理是什么呢？就是关于宇宙和人生的原理。可是池子是在睡梦中推究哲理，那不是在空想吗？这个池子可真是太懒惰了。他说，这样清闲的生活，无忧无虑，还有什么能够替代？这就是他的想法了。无忧无虑就是一点忧愁都没有。那么这句话的意思就是，这样清闲的生活，无忧无虑，没有什么能够替代。我们可以看出，和河流相比，池子过着安闲
而享受的生活。读到这儿，我们就知道了池子他是抱有怎样的观点。他说，你几时才能抛开这样的生涯？要是换了我，说句老实话，我可真要愁死了。我的命运有多好，比起来你我相差竟这么大。固然我并不出名，我没有出现在地图上像你那样蜿蜒地贯穿全国，也没有行吟诗人为我弹琴歌唱，这一切其实都是空的。这里面蜿蜒指的是河流弯弯曲曲向前延伸的样子，行吟诗人是中世纪欧洲封建社会的诗人，他非常擅长写叙事诗和抒情诗。池子认为河流这么忙碌，其实就是为了名誉，为了别人给他弹琴唱歌歌颂他，所以他觉得这一切都是空的，没有意义的。他甚至让河流抛开这样的生涯，跟他一起去享受安闲而快乐的生活。河流同意他的观点吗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水要流动才能保持清洁，这个自然规律难道你已经忘掉？我是一条伟大的河流，那是因为我遵循着这条规律，不顾自身的安逸，我用源源不断的清洁的水年年给人们带来利益，这就使我受到尊敬，光荣无比。也许我将永远奔流不息，可你早被遗忘，不再有人提起。河流说的这段话里有两个会认字，我们一起来看看，它长得特别像。第一个是尊，它有四个意思，表示地位或辈分高，表示敬重尊崇，还可以表示敬词，称跟对方有关的人或事物，或者用于量词，用来形容神佛和塑像。这个尊加上了走之底，就变成了依照的意思。我们来填一填，我们应该填受到什么？受到尊敬。这里填什么？遵循规律。在文本中我们就理解了他们的意思。我们回到河流说的话，河流和池子它是抱着不同的观点。河流是想成为一条伟大的河流，它整天奔流不息，就是为了用源源不断的清洁的水给人们带来利益。它遵循着自然规律，用流动保持清洁，用辛勤劳动换来人们的尊敬。在池子一直贪图享受的同时，河流却为了成为一条伟大的河流，为了给人们带来利益而奔流不息。它对此感到非常的光荣，这就是河流的观点。他想通过他的努力去创造价值。从而获得人们的尊敬。河流不仅说出了自己的观点，同时呢，他还预言了他和池子的结局。他的话对了吗？
河流的话果然应验，河流至今长流不断，而可怜的池子却一年年淤塞，整个让青苔铺满，又让芦苇遮掩，到头来完全枯干。我们来看看这里写出了河流和池子的不同的结局。应验是后来发生的事实与预先所言所估计的相符合，河流说的话成真的了。奔流不息、忙忙碌碌的河流，一心想为人类创造价值的河流，它还存在着。而懒惰的、贪图享受的池子，却在这个地球上慢慢的消失了。对于这样的一个结局，我们的作者他也有想法，他也要表达。他说，才能不利用就要衰退，它会逐渐磨灭，才能一旦让懒惰支配，它就一无所为。这首诗的第十小节就是说给池子听的呀。池子它也有才能，可是它却不去利用它，它的才能就衰退，逐渐磨灭了。原本也拥有才能的池子被懒惰所支配，所以最后它就一无所为，甚至消失在地球上。请同学们再把最后一个小节读一读。才能不利用就要衰退，它会逐渐磨灭，才能一旦让懒惰支配，它就一无所为。现在我们已经学完了这首寓言诗，我们不仅知道了池子和河流的不同生活状态，还知道了他对人生的观点也是不同的，最后两者的结局也不一样。你能结合你的生活实际说一说你更赞同谁的观点吗？为什么呢？能不能和身边的家人一起交流一下你的观点？同学们，我想你们已经说出了自己的感受。学了这首寓言诗，同学们一定有非常多的收获，我们也一起来交流交流。读完了这首寓言诗，我们知道了安逸的生活固然舒服，但这样的生活并没有任何意义。我们还知道了人活着就应该遵守自然规律，不断的前行，否则将一事无成。我们更知道了人在一生中不可荒废年华，应当在自己的有生之年为社会多做贡献，为自己的生命增添光彩。同时也告诉我们，只顾享受眼前的舒适是只能换来以后的毁灭的。所以从这首寓言诗中我们有很多的收获。那么想一想，本文中的池子和河流分别比喻什么样的人呢？它很像我们身边什么样的人？我想池子是用来比喻那些贪图安逸、不思进取、最终一事无成的人，而作者想用河流
来比喻通过不断的努力奋斗创造价值的人。孩子们，你想做怎样的人呢？我想大家一定一致的会说，我要做像河流一样勤奋忙碌，虽然辛劳，却愿意通过不断的努力和奋斗去为人类创造价值。老师也是这样想的。同学们，这篇课文呢，我觉得写得非常的好。课后老师就推荐你们去阅读克雷洛夫寓言全集，你一定在里面还会读到更多精彩的寓言故事，又收获到更多的寓意。你们也可以和同学交流交流。学完了这篇课文，我们的家庭作业是：一、分角色朗读《池子和河流》；二、课外阅读这本书籍。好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。